下雨呢，外面。对啊，是乎乎的。安全带。哇，雨中的雁荡山，我们已经到这个温州的房车年会现场了。这种天气，必须先把帐篷支起来。雨雪天气给我们的安装增加了一点难度呀，好冷。先把这个卡条穿进去。其实要是弄那个遮阳伞多好。对，其实不考虑这个天气的话，直接放遮阳伞上的卡条也是可以的。我们就是备用了一个嘛，装了一个卡条，就是因为如果是这种大风下雨的天气，这样还是保险一些。第二步就是手动打气60下，当然也可以用电动气泵，然后像基本上这个程度就差不多了。你看我也哎，一冲就好了。哇，今天这个天气真的是很恶劣。这个每一扇门窗都可以单独拆卸，就方便一些。天气不好，我去帮忙了，忘记拍后面的内容。这个就是冲好的样子。妈妈还在切菜，今天大家一块儿吃饭，超级热闹。也是多亏了这个帐篷呀。鸳鸯锅已经吃到不分你我了，这大团圆的吃法。很多人可能都不理解为什么这些人好好的家不住，开着车到处跑。对我来说，这就是一种生活方式，像哈尔一样拥有自己的移动城堡，每天打开门都是一个新鲜的世界，充满惊喜。这是嗨歌现场呀，帐篷、投影、音箱。车友的生活也是百态，但共同的是都有一颗热爱旅行、热爱自由的心呀。这个桌子就是温州特色，这边都是这样的桌，然后一聚会就可以拼起来。大家就一块儿坐，高矮长短都是一样的。昨晚是正式报到，大家聚聚，今天就正式开始年会盛典，拍合影、吃午饭。因为共同爱好而聚在一起。午饭时间，跟着我们的村长还混到了贵宾席，超级热闹呀！这边还有这个混剪在播放，都是温州房车协会的大事记。当然啦，也少不了致辞、才艺展示和故事分享。听完这位大哥的讲述，真心觉得拖挂房车太难了。不仅仅是拖挂本身的配重要均衡，前后车的质量比也非常重要。稍有不慎，可就是致命的打击呀！午宴还没结束，我就一个人先回到了营地，感觉不是太舒服。不过这个时候天气就好了起来，阳光明媚的，风也小了很多。大概数了一下，有100多辆房车，简直比车展还热闹，而且是不同车型、不同厂家。问一问车主，没准还能得到更多销售都不知道的信息。等我好一些，找机会拍一些不一样的车子给大家看。